Hello， 大家好，我是哈哈妈。然后现在我带小哈哈来了一个私人诊所看病。小哈哈这几天的话，不间断的低烧，还有流鼻涕、咳嗽，然后今天早上还有呕奶的现象出现。然后本来想带他去儿童医院或者是妇幼医院，但是都没有好了，所以只能去家里附近这里一个私人诊所。现在憨憨爸抱着小憨憨在等医生来，我们约的是10点。然后这个私人诊所的话，就是专门弄了一小间给我们，就这一间有桌子、椅子还有床，就单独的一间，专门是给我们一家子。然后因为疫情的原因，他有跟我们说不要出这个房间，然后我们就在这里面等医生。后面如果要配药的话，医生也会配好了再拿进来给我们。现在是9点56分，我们预约的是10点，所以还要再等一会儿医生才会进来。宝贝，有没有不舒服啊？低烧一直没有退掉。他现在有点不舒服，然后就特别的烦躁，睡觉也睡不好，时不时就会醒一下。就特别容易哭闹，现在。小安现在睡着了，医生刚刚看完，然后说他其实还好，问题不严重，说他就是有可能是个普通的感冒，现在他这种月龄比较小的宝宝只能靠他自己好。医生但是有建议，如果我们觉得不放心的话，就做个血样的检查，看一下是不是病毒性感冒，如果不是的话，就能够更放心一点。然后我们现在在等医生过来给我们抽血，希望小憨憨快点好起来，快点好起来。你看看，太可怜了，小憨憨你看睡着了，他完全不知道他一会儿要被扎针，扎针一定会很疼。快点好起来好不好，宝贝？不哭了，一会儿哭一下。好了，没事了，睡觉。把你吵醒了是不是？没问题。疼小白兔。没关系的，好不好？白又白。好痛！马上就好了，宝贝。小憨憨刚刚被扎完针，来给大家看看，超可怜的，是不是？是不是？你告诉妈妈疼不疼？疼不疼呀，宝贝？还在笑，你看看，还在笑，疼不疼？疼不疼？然后现在他做了一些血常规，还有看一下有没有贫血之类的检测。然后医生说大概要10分钟左右就会出报告了。然后我们继续在这间小房间再等一等，好吗？你是最乖的，对不对？最乖的宝贝，好不好？宝贝，快点好起来好吗？医生说你要自己战胜病魔，好起来。会不会好起来？加油！好了，憨爸正在逗小憨憨，可开心了。让卡片转起来，小憨憨非常喜欢看。可开心了，对不对？还有他的小兔子的玩具，所以其实可以看得出来，小憨憨的整体精神状态还是可以的，所以应该很快就能好起来吧。乖，加油！宝贝，加油！看完了要走啦。走啦，爸爸要去算钱啦。
我们现在已经从诊所回来，刚到家。然后小哈哈刚刚的血样检测的话，没有什么问题，跟医生初步诊断是一样的，就是病毒性的一个感冒，还好不是细菌性感冒。如果是细菌性感冒的话，就要用药，用一些抗生素。然后顺道还查了一下那个是否有贫血现象，然后我们家小哈哈就有一点点贫血，所以医生建议我们给他吃一点肉食来补充一下铁元素。然后吃1个月之后看看再去检查一下看一下小哈哈是否还有贫血现象，如果还有的话就要补铁剂。因为小哈哈有一些咳嗽的现象，还有流鼻涕的现象，所以医生给我们开了一个这个生理盐水，然后还让我们要去做雾化。然后雾化的话，因为现在小哈哈的咳嗽不是特别严重，所以只要用生理盐水做雾化就可以了。所以他又给我们开了这样一袋子的生理盐水，因为他说外面的话去买这个生理盐水不一定买得到，所以我们一会儿还要去买个雾化机。雾化机的话他们那边也有，但是是要跟人家共用的。那我觉得雾化机的话还是去专门买一个吧，这样会比较干净一点。然后医生还给我们开了另外2个药，就是如果小哈哈过了几天之后他的症状没有好转，然后一直发烧，而且发烧温度一直持续上升到38度5左右的话，就可以吃这个退烧药。这个的话是有一点抗生素的。然后如果咳嗽一直加重的话，也写了一个药单，那我们自己再去买一个雾化的药。然后这个药的话也有点抗生素的成分，所以他现在暂时没有给我们备。如果小哈哈的情况没有好转的话，我们自己要去药店买。所以总的来说的话，就还好，小哈哈这次只是算是个轻微感冒吧。然后希望他能够病情有所好转。小孩生病真的是特别麻烦，毕竟他们什么都不会说。真的希望家里的宝宝不要生病，也希望视频前的你们的宝宝也都是健健康康的，毕竟他们还小，如果生病的话真的他也不懂得怎么说。然后不仅是我们作为家长的非常担心，然后连带的家里的所有的长辈们他们都会非常的担心小哈哈自己能够快点好起来。这期视频就先到这里啦，我一会儿要去给小哈哈弄一下他这个生理盐水。什么问题的话欢迎留言一起讨论哟。喜欢我的视频欢迎关注与点赞，我们下期见。